为了钓到这种巨型的蓝色酸菜鱼，多曼再次出发前往马来西亚的原始森林。之前来的时候，房子被大象踩得稀巴烂，煤气灶跟锅碗瓢盆都被踩成肉饼，搭建的木屋也都给我们推倒了，真的是一片狼藉。为了应对这些突发的情况，我们买了很多食物跟水，以防止真的发生什么不测，准备荒野求生。吃完饭就开始出发前往原始森林，开了3个多小时的山路，到达营地已经2点了，赶紧支起帐篷，赶紧睡觉。给你们看看帐篷里面啊！早上船长给我们准备好了早餐，出发，绝对是爆掉的一天。今天主打水面的换气多曼，要它上来水面呼吸，我们就可以把假饵抛过去。哦呦，把傻啊！水面饵的命中率就是这么的低。哎，哦，这一整个上午都在咬不中。哎呀，我的是一只吗？抛了无数竿，上午竟然空军了。回营地吃饭，10几口咬不中，真的生无可恋了。那鱼不吃，只能我吃了。直接上手吧，不用筷子了。这手抓饭还是格外的香啊！不要挑吃。下午又下起了大雨，我真的是醉了。就让这大雨开始落下，我抛。通常多曼喜欢躲在这种树下和障碍区。已经5点了，后来根据我的经验，我带船长来到了一个比较浅的位置，果然看到了多曼。中鱼！哎呀，还有一条在那儿，好几条，哇！开启连杆模式，看到了鱼群，太爽了！中鱼！哇！不用，无所谓。哇！还有，继续。多曼，这条是一瞬间，1分钟之内钓了2条。又中鱼！你靠远，不用。哦，最后1个小时的第3条多曼，这个也是大概3公斤左右吧，水面拖拉机，不会很大，3公斤还是挺有劲的。这次没有钓到蓝色酸菜鱼，那我们下次继续。